你的苹果别让它咬啊嘞！是被我自己咬的，我吃不完了。啊，好了，那狗吃了你就别吃了啊。啊。你等一下要吃的话，你再跟我讲，我再拿给你哈。这个可以捞鱼的吗？不可以，不能去水边，小朋友不能去水边。我知道这个可以捞鱼吗？这不是捞鱼的，这是捞蜻蜓的，知道吧？小朋友不能下水啊，不能去水边啊。来，小白。他知道你要扇他了，他跑了。我以后都打算不放开它了，那个狗绳都被它咬断了。我今天给它买一个铁的，本来很听话的，这段时间跑出来跑野了。来，小白，来过来，来你去给它摸它。来，小白摸。好了，你过来啊。这次给它牵上就不放开了。啊。这段时间有点不太听话，本来一叫的话就过来的。好，给我。好。你喜欢狗吗？对啊。爸爸，我要让小白到船上。上来，拿。你当心它用力把你扯下去。哎，这个狗一发力，它会摘下来的。它不敢上去，它害怕。这小子以后有出息。哎呀，这一路真的是给我制造了不少麻烦。叔叔也可以抱下我吗？可以，来。不是，狗。我可以抱你，但是我不敢抱它。你下来吧，我抱你下来。我会。哎，哇！你为什么要跟你爸爸说啦？因为我想跟爸爸旅游。你想跟爸爸旅游啊？去年一家4口去的新疆。哦。去了40天。哦。当时去新疆是开的油车开了1万多公里。哦。就是这次出来也没有目的地，也不想着去哪里。然后我说反正是电车慢慢开，没电了没办法，想一天多开一点都开不了。去年是也没去几个地方，新疆地方太大了。我们就走了独库公路，然后就往回走了。那去年你才4岁啊，4岁就出来了。5岁。你今年5岁嘛？你去年4岁嘛？是不是啊？是。好厉害啊你！我们就在这里找个幼儿园上学了，好不好？不跟你爸爸去旅游了。那边就是广西。这边是贵州。对。等一下我就拍一个从贵州游到广西。那不行哎，你要是游过去，我看不住他嘞，我怕他不听我的话。等一下，反正我考虑好，我再做这个事情。对。等一下再说，我有这个玩意儿。我也有啊。我以前也游到广西过啊。我也游过啊。那你游的也很厉害啊。我游泳我可以一口气游1个半小时。那你厉害的很。你刚刚说的那个滑尖，我都游了来回了。那个天气热的时候，我在这个码头待了好久了，1年多了。待1年多了。我要跟他讲好。我这里游1个来回，我估计1个多小时，就1个来回。对。太冷了不敢游，要不我都下去游了。我也喜欢游泳啊。你喜欢游泳？这里我感觉你们这里天气好热呀。比我们那里热多了。这是小孩的。你带他游泳，你不能离开他嘞。我要是游，或许是等他休息了，我下午都要睡觉的时候。爸爸，给我。我们
现在不有，现在不有啊！我只是把东西我想做的先准备出来。等一下，这是我的东西。他很喜欢水啊，这小子，你不冷吗？不冷。我把车开下去，哪里可以停呢？对啊，好，我昨天就停那里。这里我看这么多，好几辆车啊。对啊，都是在这里钓鱼的吗？这是我朋友。啊，然后这个是贵阳的。我就认识你的车牌，然后我看到那个摩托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摩托哥的车子。不是，他的摩托在上面。在上面是吧？嗯。你们钓鱼都是在这附近钓的？对啊，方便嘛。要是你不嫌麻烦的话，可以这边。这边的话，浪比较小，钓鱼的人少，船少，主要是。你是钓鱼吗？对。钓鱼，我要先看看你们怎么钓的，然后我们用手竿钓啊。手竿钓。你是怎么想的？当时才做出这个决定啊？我当时就2个月前，然后人就是身体不舒服。哦。身体不舒服，那痛苦的要死，然后我忽然就做了这个决定。我说，其实我最想做的事情就是出去旅游，去玩。要开着车出去玩，想想，刚好身体也要休养，现在还没完全康复。然后我说干脆趁着这个机会，我说我就啥事也不做，其实他还在读幼儿园，我说他现在还能带出来，等他上1年级就不能说不读书啊，是不是？对。幼儿园还好一点，我说干脆让他暂时先不读。跟我出去，反正是上小学之前，我看我这次出去，什么时候能有些事情还是想不明白。如果能想明白，可能出去时间长了，可能很多事情能想明白一点。就像赚钱跟家庭哪个更重要？肯定家庭更重要。就是还有很多事情。可能说我出去一圈，或许能想明白，或许不能想不明白，或许3个月想明白了回去，或许是1年。我车开下去。